自从养了育儿和芒果后，我们已经3年没有出去玩过了。于是，在24年底，我们策划了一场横跨中国的旅行，从江苏的苏州到云南的腾冲。这一路，我和育儿妈开着我们的小车，历时2周，走过江苏、安徽、江西、湖南、贵州、云南，直到腾冲。体验了贵州的喀斯特地貌，也见过了云南的三江并流，邂逅了高黎贡山，也曾见到满天的繁星。此刻，我想邀请你跟我们一起云游云南。还有冲芒果，冲芒果。育儿在这干嘛呢？那你好好睡吧，晚上我们要出去玩啦，好不好？那你好好睡觉啊，芒果。晚上我们就要出发去云南了，然后我们来出发之前先录个视频。今天晚上我们要从苏州先开到安徽，到池州附近啊，然后可能明天从池州再开到长沙，然后后天再从长沙开到贵阳，再从贵阳开到昆明。整个行程的话，预计可能要3天的时间。然后现在我要去收拾东西了，我们的东西其实还蛮多的。这个箱子里面是我们的一些药吃的，大家可以看看海底捞、自热火锅，然后这是我们的一个睡袋，这里面是我们的一个零食的一个礼盒，然后这个是我们的一个水桶，这个是我的一个脚架，下面是录音用的一些设备，一个店小二，大概就这些东西啦。然后我们会带着，今天晚上等徐云回来之后，我们就出发去云南。然后同时呢，跟我们一起去的有芋圆啊，然后芒果呢就在家里面待着，我们找了楼下的一个邻居吧，每天过来给他喂喂猫粮，给他铲铲屎，陪他玩一会儿。然后我们今天的行李已经收拾好了，差不多就这些东西，然后再加一个箱子。然后这些行李呢，就等徐云回来，然后我们就装车出发啊。现在是23点56分，等芋圆串好牵引绳，我们就可以正式出发啦。是的。小徐，我们的云南之旅正式开始了。今天是11月20几号，22号了是吧？12点，我们云南之旅正式出发。你要打。Hello， 我们现在是在常州，过了常州了吧？应该到溧阳，然后堵这儿了。这是小徐，这是小何，后面还是小芋圆。堵车了，是的。现在都已经凌晨2点17分。大概开了2个多小时后，实在太晚了，于是我们就在服务区睡觉了。小徐，晚了。好困。大家早，这是第2天了，我们在太白岛服务区马鞍山的，然后我们继续出发。马鞍山长江大桥拍下来，壮观的。离清溪服务区还有28公里。哦，他这样发呀。现在有一条正在堵在路上，3.5公里，预计1个小时9分钟，应该是刚出的小学，不然我感觉应该很省。快。又堵上啦！我们现在是在合安高速合肥到安庆那里面。右边这会儿是最快的了。我靠，应该是左边撞上了。拥堵路段剩余4.5公里，预计还需要11分钟。这个鸡爪可辣了，我不要吃。限速100到请拍照。下雨了吗？
平安到达长沙。不离开，支付途中一路平安。500块钱。起源，那4S店。耶，我们到长沙了。好，耶，我们去吃饭了。我们在长沙吃的鱼子鱼泡和秘制烤鱼非常不错，推荐。松雅湖是吧？哇，我们在长沙的松雅湖已经选好了露营的地方了。哇，这个地方适合育儿哎。是的。还舔我的屎，哎，不可以下去。舔你的我。今晚就在松雅湖露营啦，大家晚安。大家早啊！今天是第3天，我们将从长沙出发去往贵阳。进入大雁隧道，全长500米。大雁隧道，我们到贵阳啦。过收费站后60米向右前方。多少钱？524。哪里呀？不需要，谢谢啊。524。到贵阳的乌当。昨天是多少来？我们到贵阳了，是不是？看贵阳。妈呀，这个雾好大！你看，贵州银行那几个都看不见了。古良城，我们去吃什么？我们吃什么去？我们去吃什么去？酸汤牛肉。乖。哇，这个景可以，吃饭的时候这个景。要给你烫点牛肉哈。等会牛肉上来，给他烫点牛肉。你说这有什么好吃的？哎，你不可以上来，不可以上桌，不可以上桌，不可以上来。吃酸汤牛肉火锅了，锅还没煮开。这个是吊龙、五花趾，我最爱的胸口油。这个这个是胸口油，这个里面有折耳根，看，折耳根这么多，胡辣椒。我说一个正常放，一个少放。他特别那个的，他不吃折耳根。对，他特别的那个说吃折耳根了。哎，我这会感觉好像要好一点。你缓过来了呗？啊，没那么辣。折耳根。这个是那个菜。哪个？这个叫什么菜？这个菜我也没见过。烫一点的，越烫一点，因为几天没吃蔬菜。好。好辣呀！芋圆不敢坐电梯。我来青云夜市，一集前来，嘿，这有点意思。文创，我来这里看有没有冰箱贴。这么多。千户苗寨。这个是贵阳特色，还没看出来。千户苗寨难道是苗里苗气？水果豆花是什么？贵州滨江招牌鸡蛋仔丝袜奶茶，折耳根香水柠檬茶呀，想喝一个折耳根香水柠檬茶。你想喝什么？超级毛奶。哎呦，这个是什么？老贵阳黑糯米滨江。这老干妈？这里面有老干妈吗？没有吧？折耳根香茅草。啊，插一个，我给你插上。我先给你拍一个啊，你张嘴。嗯。那个福鼎肉片。你把芋圆吓一跳，小旭。前面有只狗，芋圆又装没看到。青云市集，我的天，这瑞幸这么大，这是个什么店啊？青云市集这边墙挺漂亮，我也来拍一个，有点意思。圆，给大家看看，有吧？这小姑娘喜欢。芋圆，哎呀，可爱！芋儿，大高猴，今天又是愉快的一天。然后我们现在在贵阳，准备往昆明的方向出发，走了。贵阳小桂林，
黄果树大瀑布104公里。延津6里横通高速，继续行驶460公里。贵州安顺。700米。这是北盘江大桥哎，好像是哎，哇！上次 Tim 他们有一次过来拍风景，不是拍了吗？哦，就是这个北盘江大桥，路过北盘江大桥，耶！你看右边这个山，啊，还有一个南盘江大桥。这个是还在贵州是吗？是的。哦，昆明第10届郁金香花展，玉儿你慢一点，等等你爹好不好？啊？干嘛？不能卖，不能带好了就不去了呗。那天好蓝呀，真美。好，这里面进去就是，它没有大门。刚刚那有只边牧小区。哎呦，你好激动呀！你家，我们家有点社恐。对。哇，好美。哦，就这个就是网红沙滩吗？靠，那不是马尔代夫去不起，云南昆明更有性价比是不？哦，这边可以卖欧粮，那海鸥呢？鱼儿还叫不？叫不了了吧？吵不吵你？我们来看看今晚吃什么。小徐叫了外卖是不是？今天有最棒的莱丝尔，这是酱吗？还是什么？是手抓饭是不是？这个是放在那个泡里达里面的。这个今晚来也。这些是泡里达。今晚我们在希尔顿吃饭。我们今天做了个希尔顿，你看这小餐狗，哎，看这小餐狗，圆的小餐狗，小餐狗儿。看圆这个小餐狗。等一下，妈给你弄好吧，妈给你挑点肉，然后给你那个弄点米饭 ，OK？这个我有点下饭。哇，这个是那个什么傣味炒牛肉。蛮好的，让我拍个照。啊，他就给了1份米饭。哦，对，我点了。等一下。那就这样呗。好快乐呀，小徐。这是酸奶吗？鲁达里面？泡鲁达应该感觉是像是椰汁跟一些东西。这是什么东西？这个是什么？我也没看懂。那个是什么蘸料？估计。那个是不是倒在那个饭里的还是什么？不是吧？还没写。米汤。米汤？这是米汤吗？真假的？你喝一口，就是米汤嘛。是不是米汤？松的米汤。玉圆，你的腿好长呀，一蹦就上来了。我一会儿就把你的饭给你拿回来哈，你在这儿待着，乖乖的好不好？我们家玉圆真棒，乖乖的哈，保持这样啊。你看玉圆就没有什么泪痕。我们在云南昆明老街，我们看看玉圆在干嘛。玉圆都热死了，嘿嘿嘿。小许来，我们来合个影。尿尿。玉儿。点了2包上山喝茶。我觉得这个应该还可以。可以啊。还点一下。能喝的。你又不能喝，玉儿。你能喝吗？你不能喝。这个拍的还可以。聂耳故居在前面，这边有个抗战胜利纪念堂。抗战胜利纪念堂，可以。你往后退一点。一只吉祥，这吉祥还可爱。走了，玉儿，你干嘛？你又想要什么东西？别以为你爹不知道，你想要什么东西？我们在昆明的海埂大坝看海鸥。这个是什么族？彝族最大的民族节日是火把节。今天天气真……你咋这么机智呢？不知道是海鸥在叫还是人在叫。爸爸看会海鸥啊！妈妈抱，慢慢看一下。吓死远了。没事，他看海鸥就看吧。嘿嘿嘿嘿，
哦呦，你要看海鸥啊？你看月，哎，月在看海鸥。月儿，累死啦？累死啦？嗯？累不累？哟，我们家小狗狗累了是不是？月儿，别老想着玩那个东西。别老想着玩那个东西，我们在这休息一会儿，你都热死了。玉儿这会儿吃饱喝足了，哎，有桂花的香味，闻到没有？要不然我们回酒店了，躺着休息休息，太累了。玉儿都困死了，这几天给我们也没捞着一个好觉睡。再去看看。没有。哎，你睡你的嘛。你老是拿个摄像机在这，你说怎么睡呀？我们现在离开昆明，去往大理。今天是个阴天，外面还下雪呢。如果是刚刚那个时候是可以拍到，这个时候估计不一定。对，这个就一点点。也有可能这个是因为旁边都有高楼，把雪柱子给挡了。哎，你说的有道理。刚刚那个雪，今天好冷，今天外面只有4度小雪，它马上3度，它就要报警说小心冰冻。哦，那就是雨夹雪啊。没有，刚刚那个就是雪。好了，我们上高架再拍，拜拜。其实他这个即使能实现，也防不住像你这样的人实现变道。我没有啊，你别乱说，这有录音录像啊，你别乱讲，我从来不实现变道。我记忆好。牛胸脯上。那堵起来干嘛？是哈。多少钱？278。请展示支付码，平安。哦，不用了，谢谢。哎耶，到大理，安全抵达。云响山。对，要去云响山。但是这个天气没那么一般。嘿，你干嘛这么开心？这么开心？天儿还有云，圆在那看我，圆在那看我，你看圆要回来找我，圆要回来找我，圆要回来找爸爸。哎呦，慢一点，慢一点，慢一点！哎呀，这个小家伙，玉儿，嘿嘿嘿嘿，来啦啊！拍下面那个楼。没有那么远。我们在大理的海东，左边是洱海，然后今天天气不太好。水灵雅路段，请谨慎驾驶。上苍天许愿在大理见面，土味情话真的搞笑。哎呦，你们冷不冷？下雪啦，大理也下雪啦，大理的这个雪跟昆明下的一样。这个雪从昆明跑到大理来，下给我看。都在抢啊！哎呦！啊！随便叼一口。共享面包，共享面包小区。哎呦，可以可以。那这些海哦，谁吃到你这块饼干可真是过年了啊！啊好。知道没有？
啥海哦？我得吃了，我走。来。走了。给他走了。来晚。喂，录到了，可以。我靠，这海鸥回去都练就了一身接飞盘的。这叫芒果了。太好玩了。不行，他要来找你。离远一点哦。哦，这儿是这边好暖和的。这地方是暖和。好暖和。一块一块。小徐自己碗里的佐料吃完了，又来吃我碗里的佐料，这一锅都快被他捞完了。你看小徐这一锅，小徐这碗里。可能有史以来吃的最干净的一点。今天实在是饿了，是不是？是不是对生活不太满意？既然不快乐，又不喜欢这里。不如一路向西去哪里？这个地方可以。好多美宜家。知道谁在何处等待？不知道后来的后来。谁的头顶上没有灰尘？谁的肩上没有过齿痕？也许爱情就在洱海边。听过的。也许故事正在发生着，谁的头顶上没有灰尘？谁的肩上没有过齿痕？是爱情就在洱海边。他说齿痕，肩上齿痕，难道是亲热的时候？也许故事正在发生着，被人咬了呗。我们之前去海蛇公园，你记得不？去过的，没带狗。想带月去故地重游一下。园都没去过，好不好？我们故地重游，带着玉儿。是的，再去那棵大树下面拍个照，然后这次带上玉儿。苍耳风光第一镇，这咱们去看，哇，里面还挺漂亮的。玉儿走了，没事儿，没有一点关系，走玉儿，大了，走了，没事，快，爸爸带你。这里面是蛋糕店，你不能去啊！快走，跑得老快了，这小型车。好啦，大家晚安啦。下一集我们将去往腾冲，路上碰上了超级大雾，还突破了高黎贡山。我们下集见，拜拜。